金属与氧化锆陶瓷结合件，让你的工业设备更耐用。氧化锆陶瓷滚轴使用寿命是金属材质的5倍。在高速运转的传动系统中，氧化锆陶瓷能够减少摩擦，且硬度高、耐冲击、抗断韧性高。面对高温、高压、强腐蚀的工业环境，依旧能保持其性能稳定。工件更耐用，设备使用寿命更长，让您的工业效率有效提高。深圳海德精密陶瓷拥有先进的陶瓷成型、烧结、加工设备和技术，欢迎来图来料加工定制。